儿童英语圣经诗篇第46章第一节，它是这样说的：“God is our protection and our strength. He always helps in time of trouble。”这个儿童圣经呢，它就是语言呢，就是更加的这个简单了，这是儿童圣经。但是中文呢，这个实际上这句话是非常，很多时候都用，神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